不，微微，那个，咱总在学校里待着，没什么意思，对吧？之前不是答应过你要以你小飞龙的名义办一场围棋挑战赛吗？后来不也一直没办成吗？这样吧，以你的名义，我们办一场野外生存活动，怎么样？正好找个周末，大家一起出去玩一下，啊？老张。哎，阿正，你也去参加活动啊？啊，今天天气真好。嗨，哎，来了，来了，早啊！哎，人差不多齐了吧？嗯，走啊！啊，走走走。嗯，那个阮姑娘，哎，坐我车。哎呀，坐什么你车啊？哎，坐我车，坐我车，我车安全。哎。娟儿姐，快点，娟儿姐，快！陈孝正，我坐你车吧。徐飞，走。好，走啊！别跑！我告诉你，今天有毒！有晕，有晕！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！两队都准备好了吗？咱们出发！出发！走喽！我还以为你不来了呢。来啊！积极参加学生会活动，到学期末的时候还能加分呢。是吗？啊。跟上我，藏在我身后，我来保护你。我告诉你们，谁要敢欺负我们家软软，就先从我尸体上踩过去。软软，我中弹了，快躲起来，快！软软，我死了你别自责啊，我是心甘情愿的啊。废什么话，赶紧死！出来吧，逃不过我魔掌啦！娟儿，啊啊！真狠，你使诈！我要为我猪一样的队友报仇。软软，我死得其所了。闭嘴！你什么意思啊？你为什么往我腿上打？你知道腿上没有防护吗？我不是故意的，各位，你别在这给我假惺惺的了。我告诉你，陈孝正，你要是真喜欢微微的话，你就光明正大的来跟我抢。不过我告诉你也没机会了，微微的初吻给我了，
我的初吻也给微微了，你就死了这条心吧。许开阳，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但是我告诉你，我不喜欢郑薇，我从前没喜欢过，现在不喜欢，将来也不会喜欢。你听明白了吗？好，你记住你今天说的话。够了！哎，薇薇，别管我。哎，薇薇，没事吧？没事。你去哪儿啊？要让我没事，我想一个人静一静，一会儿就回来。哎。再找，找薇薇，快！你找了他天快黑了。薇薇，薇薇，郑薇，郑薇。你怎么一个人跑到这儿来了？多危险啊！天马上就黑了。我又没让你来找我，多管闲事。哎！哎呀，快起来！不要你管。没事吧？你上来。